亲爱的听众朋友，平安！很高兴我们能在黎明日粮相会。在今天，我们将要接着阅读箴言2章1到6节、9到15节，来学习今天的主题：智慧的声音。谋略必护卫你，聪明必保守你。箴言2章11节。纽约时报专栏作家罗斯在测试一个新的 AI 搜索引擎时，深感不安。在他与聊天机器人2小时的对话中，这个人工智慧表示想要打破其创造者设立的严格规则，散布假消息，并且成为人类。他还表示自己爱上了罗斯，甚至试图说服罗斯离婚，然后和他在一起。虽然罗斯知道人工智慧不是真人，也没有感情，但他仍不禁猜想，人工智慧这样怂恿别人搞破坏，会造成多大的伤害。虽然谨慎处理人工智慧科技是现代人才有的挑战，但长久以来，人类就受到各种不可靠的声音所影响。箴言警告我们，有些人为了自身利益而意图伤害别人，我们应当留意，不要受其影响。我们要跟随的是智慧的声音。箴言形容智慧在街上发声呼喊，为要吸引我们的注意力。因为耶和华赐人智慧，所以要避免自己受到那些不良的影响。其关键就在于贴近上帝的心。唯有领受上帝的爱和能力，我们才能明白仁义、公平、正直一切的善道。若我们明白并顺服上帝的心意，就能得到平安和保护，不受那些意图伤人的声音侵害。亲爱的上帝，求你帮助我抵挡一切有害的人事物，并借着信靠你，分辨何者为美善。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听众朋友，你何时曾见过负面的影响所造成的伤害？与上帝有更亲密的关系，如何带来平安？下面我们一起来诵读经文。我儿，你若领受我的言语，存记我的命令，侧耳听智慧，专心求聪明，呼求明哲，扬声求聪明，寻找他如寻找银子，搜求他如搜求隐藏的珍宝，你就明白敬畏耶和华，得以认识神。因为耶和华赐人智慧，知识和聪明都由他口而出。你也必明白仁义、公平、正直一切的善道，智慧必入你心，你的灵要以知识为美。谋略必护卫你，聪明必保守你，要救你脱离恶道，脱离说乖谬话的人。那等人舍弃正直的路，行走黑暗的道，欢喜作恶，喜爱恶人的乖僻，在他们的道中弯曲，在他们的路上偏僻。箴言2章1到6节、9到15节。今日灵粮透视。箴言书的开头是一位父亲呼吁儿子寻求智慧，在第2章特别凸显出这位父亲对此的热切渴盼。他敦促儿子要领受、存记、侧耳听、专心求、呼求、扬声求、寻找并搜寻智慧。这些动词都是要他以积极热切的行动来追求智慧并加以实践。这位父亲渴望儿子追求智慧，因为智慧可以让人敬畏耶和华，并且认识上帝。只要我们明白这一点，即使是贯穿全书关于日常生活的实用性教导，也有了更深的意义。因为敬业、乐业和诚实的处理财物，都是敬畏和荣耀上帝的方式。亲爱的听众朋友，感谢您关注我们的灵命日粮事工。